大家好，我是哇塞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焕。今天带小焕，还有摄影师去体验了一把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是不是？现在蔡可以他们已经在天上。听得这么别扭啊，说的在我天上们在地上，他们不是在天上吗？是不是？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谢谢兄弟。不是，刚刚你看到那个教堂了没有？啊，看到了。刚刚那个飞行员啊，在问说，结婚的时候他们说要去那个教堂。是那个教堂，而且还是在岛上有别墅，可以入住。我也查了，然后那里还有个教堂，很多人在那里拍婚纱照。期待那个美娘子啊，是不是？你期待吗？那个飞行员叫我不要让他等太久，一样的包个3、4台飞机，直接飞过那边去降落吧。啊，这个美娘子应该现在在看视频呢，在吗？在吗？在吗？应该在的。应该在的是吧？你是要给人家一个惊喜嘛？你这是在表白吗？没有，我只是真正的遇到那一位的话，到时候我真的就来这里结婚吧。如果有更好的地方，我们再去更好的地方，举办一场轰轰烈烈的婚礼。因为人生也就这么一次吧。好羡慕小焕在这里，他在这里撒狗粮，是吧？问题现在白娘子还不知道是哪一位呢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我慢慢的要落实一位了。等我们看一下蔡可以他们落地，我们问问他什么感受吧，好吧？应该快回来了。是，然后我们等他落地，我们去吃个饭，回佛山去。在佛山陪一下父母他们，太久没回去了。小焕，有时间来广东玩。好，可以的。你在南康要想我。会的。不忙的时候，以前经常会去佛山，只是现在自己做厂了以后，去佛山就更少了。是的，那我们等他降落吧。向我招手。回江西，不是，回广东。大家好，我是哇塞。吃个汤达的，然后加了一个鸡蛋，一根火腿肠。你看，前段时间还在做无人那个直升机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其实开个玩笑啊，只是在服务区，我们在服务区，因为疫情的原因，所以说所有的餐厅都没有开。谢谢淼淼啊，淼淼条件还更好啊，淼淼条件还有鸡翅。淼淼你吃的啥？我就1桶，1瓶红牛。看一下淼淼，1桶这个什么？不是牛肚粉，这个呢？我不知道这个什么。哦，淼淼吃了2桶。小罗呢？你看你们都加东西，酸菜，这个也是酸菜的，还有一个这是什么？汤达人，也是汤达人，你们真好。其实真的就是疫情原因啊，然后在高速上，没办法的。刚刚我们已经进去了，所有的餐厅都没有开门，我们还要继续赶路。妈妈还在家里想我呢，是不是小罗？我们得赶紧回家吧。兄弟们，我们该努力，争取吃上豪华泡面，喝口汤。淼淼，采访一下你，没什么感觉，饿了就要吃啊。2桶泡面哎，你看，我还比较丰盛的。其实你看一下嘛，这里根本就没有了，只有一个服务区，应该可能是因为咱们还有一瓶宝贝 coffee。是，我们还有4个小时的路到达我们的目的地。这垃圾不要乱丢啊！我们差不多清一下垃圾，差不多继续赶路。装花钱，是不是？赚到了就该花，是不是？是。卫生搞干净了啊，这个是你的。还有一点，我们还要继续赶路。兄弟们，开车真的很累，但是刚刚摄影师开了一段。冯淼淼开了一段，你看冯淼淼现在很自觉的坐在副驾驶，是不是？那这种我就让我来干吧，应该还有300-400公里，我开100公里，再给小罗开，行吗？小罗可以。那我们继续出发。
啥东西？继续出发吧，不要犹豫，干就完了，兄弟们，出发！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录到这里，我们继续赶路，加油！